那我天天给你吃这个，我供不起你。谁能供起我呀？大家好，大家好，今天带冰冰吃一个里脊面啊，这个面是天价面，就是他家啊，装修很不错啊，这个立立正正的，门口有这个菜牌啊，基本上是20多、30多一碗，冷面还行，15一碗啊，大概就是20多、30多，也有盖饭。他家这个装修风格挺好看的，有点日式的啊，有点日式。在里面呢？啊，好，在里面啊，里面，咱们就在里面吃啊，啊，藏里面了。看看这菜牌啊，这个，你只要不点这个红烧牛肉面和番茄牛肉面就行，这俩最贵。这个金汤酸菜牛肉面，这一碗面27，我吃顿自助盒饭，两顿富隆。一个早餐，一个中餐，两顿富隆。你们吃过最贵的一碗面是多少钱？我卖的换了一个宝马的。哎呀，这碗倒挺大啊，有三种调料：陈醋、特辣和辣椒油。你要不要？不要。它已经辣了哈。它已经酸了，已经辣了。OK。我给大家看吧，有几大片牛肉，大概5片左右，有南方酸菜，还有金针菇，有菜叶，色泽还挺好看。酸酸辣辣的，这是我吃过最贵的面，它一分钱一分货呀，媳妇儿，那富荣不敢这个，那个富荣有炸酱面吗？有啊，富荣有那个就是面条子盖酱的，盖那个鸡蛋酱，它那属于啥呀？属于炸酱面，自己盖酱。你这个不一样，你这属于那个汤调好的这种。吃口肉啊？那你不能这么对比。哎呀，那富荣还不限量呢，随便吃，一直吃。你这吃完就完事儿了。我明天还想吃这个。你才吃一口，你没吃完，你吃完你再说吧。那你就认为它好吃呗，明天还想吃。那我天天给你吃这个，我供不起你。谁能供起我呀？谁供得起你，你就跟谁走吧。我反正你跟我就一天一顿富荣就完事儿。它这个面的口感非常绝妙，就是鸡胗菇和面嘛混为一盘了。一吃的时候一本一揪，然后一断的，就变成一个非常和谐的一个曲目的感觉。哎，这个汤特别奶白，是不是附近好玩啊？我自做一下，一点面。你刚才说的是自做一下啊？然后一点酸。冰冰是典型的沈阳人，平翘舌会反着说。一点肉，然后加点汤汁。你的霍霍，这是我的小灶面。这肉都让我吃了。啊，往常这牛肉都得给我，这把是没给我留过。它这肉很好吃，很好吃。上点汤给你吧。呀，还知道给我上点呢。不好吃。